大少爷，罪名是被反逃亡中的黑人，身陷入虚幻，在清醒的瞬间决定永不回独自离开，自我抛诸脑后，不顾他人劝阻，冰冷的枪口指着一条复仇路，剥夺一切的恩，我过得很舒服，我定会让他们将这份血债偿还。家族熟悉这些路，昔日忠诚杀手，忠诚为叛徒，脚下血流成河，身躯伤痕遍布，仍然执迷一步，伤痛抛诸脑后，伤口鲜血不顾，唯一的复仇者甘愿走上绝路，丧失了知觉的双腿不肯归附，恍惚中听见的声音是如此哀诉，此处是我的幻觉吗？接下来交给我，是你的笑颜吗？让你担心了，别再将我丢下，你留在此处，不必见战斗吧，把一切抛诸脑后，我在你的左右，一起流过的血和泪，舔舐过的伤口，你是叛徒，我是什么？是叛徒的挚友，掩护浸染你我双目，却看见了幸福。